某次大家一起在学校复习功课时，狐狸猫说，上次学了化学计量，但感觉还是很陌生耶。小树蛙安慰他说，没关系，那让我们来练习一些题目吧。麦麦开心地说，太好了，我可是已经准备好一大堆问题了呢。黎黎也迫不及待地说，那我们赶快开始吧。那我们先来看第一题吧。小树蛙念出题目，已知碳在空气中完全燃烧会产生二氧化碳，如果我们要将600公克的碳完全燃烧，需要 A 公克的氧，燃烧后会产生 B 公克的二氧化碳，试问 A 和 B 是多少？小树蛙提问，现在我们要计算化学反应中反应物或生成物的数量，有人知道第一步要做什么吗？麦麦说，我知道，第一步要列出化学反应方程式。小树蛙称赞麦麦答对了，化学反应方程式表示化学反应中反应物的消耗量及所生成的产物数量关系，因此我们必须先列出化学反应方程式才能进行计算。狐狸猫说，所以这题的反应方程式是碳加氧气产生二氧化碳，写完以后好像就刚好平衡好了，平衡系数都是一。小树蛙点头说，没错，系数如果是一可以省略不写。接下来我们会将已知的条件换算成摩尔数，有人知道为什么要这么做吗？黎黎想了想接着问，是不是因为化学反应方程式中的系数比会等于反应式中各物质摩尔数比？小树蛙说，你讲对了，在这题中碳、氧气、二氧化碳的系数比是一比一比一，也就是说消耗一摩尔的碳和一摩尔的氧气便可以产生一摩尔的二氧化碳。换句话说，若知道碳的摩尔数量，我们就能知道会消耗多少氧气以及会产生多少二氧化碳。狐狸猫表示，所以在这里600除以12等于50，总共有50摩尔的碳，依比例推算反应需要50摩尔的氧气，且燃烧后会产生50摩尔的二氧化碳。但是题目中问我们要用多少公克的氧气耶。小树蛙说，这时候就是要进行最后一步才能回答答案。大家还记得质量和摩尔数的关系是吗？麦麦记得，摩尔数等于质量除以分子量。小树蛙点头说，没错，因此在这题我们要计算公克数，也就是质量，我们将摩尔数乘以分子量便得到答案，分别是需要32克摩尔乘以50摩尔等于1600公克的氧气，以及会产生44克摩尔乘以50摩尔等于2200公克的二氧化碳。大家都学会这种题型的计算方法了吗？来试试这道类似题吧。接着来看第二题，麦麦说，这题困扰我好久。氢气与氮气反应将产生氨气，其反应式为一个氮气加三个氢气生成两个氨。若将56克的氮气与20克的氢气混合反应，试问哪一个气体会先用完？剩下的气体会剩下多少公克？最后会产生多少克氨气？麦麦不知道这种同时有两个反应物的已知质量该用哪一个去计算呢？黎黎说，他知道，从反应物的质量转换成摩尔数，再从反应式系数比判断哪个反应物会先用完，这个反应式的系数比为1:3:2。小树蛙点点头表示黎黎说的没错，所以这题告诉我们，氮气是56公克除以分子量28等于2摩尔，氢气则是20公克除以分子量2等于10摩尔。而根据化学反应方程式，氮气、氢气、氨的系数比是1:3:2，而反应提供2摩尔的氮和10摩尔的氢，若消耗2摩尔的氮气则需要消耗6摩尔的氢气，
即产生四木耳的安。反过来，若是氢气先消耗完毕，则需要三分之十木耳的氮气，超过已知的两木耳，故氮气会先被消耗完。麦麦不懂，那剩下的氢气呢？不是原本有十木耳，但只消耗掉六木耳吗？小树蛙说，氢气会剩下来啊，四木耳的氢气重量是二乘以四，等于八公克。麦麦懂了，所以最后会剩下八公克的氢气和产生六十八公克的氨。所以这题答案为，氮气会先用完，氢气则会剩下八公克，最后会产生六十八公克氨气。狐狸猫将今天学到的知识进行整理，有关化学剂量的相关概念，平衡化学反应方程式，让反应前后相同原子总数相等，可得知反应物与生成物之间的分子数或摩尔数的关系，利用化学反应式系数及反应物或生成物的分子量，可推算参与反应的反应物和反应所产生的生成物的摩尔数与质量。当反应物不止一种，会因为某一反应物已消耗完毕，限制了生成物的产量。最后，一起来脑力激荡吧，请想一想，这是一张碳足迹标签，标签上的数字代表这瓶饮料，包括瓶子本身，从制造、运输、使用到回收等过程中，各个阶段所产生的温室气体，是根据碳足迹上的数字130公克，推算有多少公克的碳参与反应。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下次见喽。